茶比茶壶并地度，做鸡能壶能干豆。人讲识茶为藏书，我名茶书添福书。好，哇！乡亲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本一届福气来咧。一开始是谈到你个阿婆做娘一首诗，两首诗是到你大家都当地个茶树有关系。到底基本要讲嘛个故事咧，家家来分享你几个。来宾介绍来自苗栗斯坦个秀玉英阿婆分享。安子生，好，谢谢。阿婆，你同大家讲问候一下。大家好，我是刘玉英，苗栗县斯坦乡文水种木村。今日来到客家电视台，来讲本大家谈了茶树的嘢来领养办讲本大家谈。好，听你个绕墙嘅是你个阿婆嘅孙儿，就系你母干母嘅重办人，是你个幸福的。大家好，我是邱福德，今日同欢喜来到亚老大家介绍茶书。耶，分享。哇，你现场做咧看到青岛係阿婆帶來嘅茶樹錯嘛？對。一做係你做嘅。係。你做嘅。我做，我孫女咪會做嘅，我孫女咪當會做。係啊，阿個你做嘅，都係你做嘅。哇，阿婆千厲害。好，所以講到也好，同大家嚟講一下，阿婆你今年幾多歲？85歲。阿婆你做茶樹做幾多年誒？55年。55年誒，估計你30歲嘅時間。30歲開始做到也85歲，閒閒得佢做。掌聲鼓勵。阿婆真年輕厲害。估計介下一開始嘅時間，阿婆你釀嘅詩，就是同茶樹。愛名有關係嘅事嚟嘛？啲嘅內容就啲我嘅茶樹來源就得個到的。我按樣嘢嗬，因為一開始本單我本阿婆先來寫給一下乜嘅係茶樹，唔過又很想知道那首詩的這個來由。按樣嘢後，阿婆你做得簡單同大家來寫給一下茶樹係乜嘅東西？因為嗬，特別50年前嘅下，嗬，苗栗縣東旺生。大概熟掉的，細細隻個上的吼，熟個掉的10姊妹啊，10姊妹掉的這個杜後面吼，掉到細細隻個啲呢，細細隻上的細掉的啊，10姊妹加東生，50年前加東東影響，苗栗縣東東影響。哦，我個連沙做阿婆又做個掉掉的啦，掉掉的，我後擺要做過家料咩，做過家料，cái條嘅當網生冇結叫嘅，就落下來就冇嘢熟條嘅，冇熟條咧個阿婆還有乾啊，還有乾就冇做條條嘅咪嗬，後邊我去個料啦，呢個料用晒後邊個料咪叫一鹹料，佢鹹到乾嚟用嘅呢，佢就鹹到嘅，佢就上到講，一乾就要煲嘅東西，佢就做黑太啊，頭邊嘅，我到尾上下咪嗬，上下。網友雅詩咩，看落寞啊！嗬，家下也網友嘅熱水爐裏頭冇雅詩啦，他就用火炭煮咪當飯啊，當難啊！哦，兩三日了就會談起講，你講人可以做黑太地嘅嗬，你裝麵嘅啦嗬，裝布嘅樣去啦，煲飯嗬，你做一副茶咧，邊咧煲飯咪做得啦嗬。然後講嚟講就講好啊，嘅阿婆就做一陣，叫我嘅做咧都本阿伯去拿到山上去做些好用啊！阿伯從頭去山上啊辛苦咪要做咪嗬，然後有時咧下晝頭有時咧冷嘅東西啊，伊就買隻樣嗌要做一隻吊吊本帶去山上去邊部分可能嗬就好冇嗬，其實就做好些就被帶到山上去用。因為大口就總之要好喎，煲碗係要食喎，再嚟就同阿婆講，你做個吊吊很好用喎，拿到山上去嗬，都煮很少喎，都好用。然後阿婆湯到就當湯啊，咁呢，佢隻本用嗬，唔等於拿山上去用，我哋還要講係自己做嚟不可用，不可用也做得啦，嗬，就不可做不可用就地方冰嚟咧。
装的呢，个人过路嘛，过路人们看到哟，跟乜个东西啊？哦，掉掉的咩？安尼，叫做打开来做这个真差别色。哟，按好用的东西咯，吼，部分很少咯，少。啊，今日养爱啦，养爱啦。叫阿婆行较好啊，吼，掉掉无做咧做太杂个啊，吼，叫做好啊，做养起可以几多钱啊？做养起自家又再个做的就变落去，人人又过来做，又过来看到又爱又买，这经济少，个人就动有没得钱几家，还浪漫咪网友个饮水路里头咪，网友个饮水机咪吼。那咪做当然咪前面就讲，哎，来天做人爱做唔出了吼，啊当然啦，哎呀吼，哎呦，自家要做，自家都用也好啦吼，哦，自家就做杂个用，拿来用来人爱看到有爱吧，我有养鸡，有做养鸡，哦，做大落去，新闻记者就谈到了，接着来采访去。联合报啦，新闻报里头用来采访过了，啊，像有进来采访一只查掉的没办法啦吼，哎，你们可以研发培养的东西，啊，今做是今相关，哎，你自家来做研发，哦，天掉的做好些了，天这边爱就做贴东西，贴的牙葱嘛，贴的，啊，就天做贴的做好些。应该是做年糕的，红啊吼，年糕的。对呀，阿婆讲的，大家看一下，有冇？阿婆经改良，有冇？茶酥不用茶糊，也做咧不用用嘅年糕的，不用一批就可以保温。红啊，是咧半夜有睡梦，哦唔怕简单，我弄我8点钟结尾要死了，就拿出来睇到就要死了。错。过了一段的时间以后，给食堂给先生高中吼就打电话就讲教学生的嘛，讲哟教学生用的教呢，真劲的，做得要用简单的，你看有冇轻偏离的，有冇哦？这个是喝到一半之后保温，就要用一个功能，错冇？下机会打开来很少，就可以上牛奶粉，又抗上时间，真劲，可以用。都还好，就食堂咪在新人讲，教学生的啦，打电话就讲喺教，我都当听啦吼，教较多年吼，啲咩吼，我上去好教，喺呢日去到按我讲，今日的节目讲嘅题目嘛个喏，调无糖咩吼，你还不用调的，见上个按样的呢，你无名的无改做唔得，见上我也是种茶咩，都是茶就从树啊，都是茶就从树，那边就很多茶树，再去教学生来讲，今日的题目来做茶树，年来做安尼，你看哦，大家有发现冇？个阿婆做茶树55年吼，唔过你谈起功法中气十足，有冇？我个心情很容易，根本有像阿婆来都天师团那种大椎骨哦，我真的亲粉，你知道为什么吗？我知道有谈阿婆讲古的感觉，就是听阿婆讲古，而且阿婆从头到尾8%讲客家话，故说我有一种如沐春风的感觉，就是知道哇，这个访谈轻轻松，有冇？我就只要在这边谈故事就好，就是好像那个开书哈灵茶那种谈故事就会阿婆讲古。真嘅，阿婆讲到很仔细哦，我调的开始，有冇？啊，有现从看大家这个看到嘅讲呢，有冇？像一开始想讲啊，你这个就是我要做给这个鸟儿调的，啊，再来就阿公去上山，有冇？那干脆这么做个小保温啊，真嘅油耗呢，啊，油耗重的过后就1传10，10传100。100传10，就大家就去搞好，啊，就知道要干嘛干命的，你总不能拿着按用嘅茶书讲其迄调调的，你总得按讲啊，其迄不用茶嘅，啊是茶乜用诶？丛书，丛书叫做茶书，都是茶丛。每下顺着你谈阿婆按用嘅故事，你去第1摆谈黑板，第几多摆谈按用嘅故事。其实蛮多次的，但是因为也是从很小的时候，在2、3岁就在阿婆带了一段时间，对，但也是真的是到毕业之后回来才有认真去了解茶树的故事，对。那你以前小到大，CC 都台，你就是看着阿婆这样做，对不对？
对，就是从小看到大，但真的以前是真的完全没有在了解茶收是什么。你就觉得你就知道说阿婆一直在那边做东西，对，好像在做一个手工艺，按个感觉，对不对？知道是茶收是做什么，我们家自己也蛮常使用的。哎，现在有真的在使用吗？公司才发，因为我觉得像这对我来说好像是一个宝贝，有没有？我可以珍藏它，所以你们现在有真的还在用它吗？对，我们家自己就有在使用。我们家比较常使用是，可能我爸妈比较早起床，那他们会准备早餐或者是豆浆啊、咖啡、热咖啡等等的。对他们就是，但我们比较晚起来，他们就把他们那一份放在茶收里面。那等到我们起来的时候，再打开还是热热的这样子。我觉得我没有想到可以这样用俺没想到说你早上起来喝一杯咖啡给时间，如果怕咖啡冷掉，可以先放在茶收里面。对，就是早上喝提神，那到下午茶还是可以当下午茶来喝。我们茶收的保温效果其实真的很厉害，真的很厉害哦。因为阿婆说她一直做贵量，有没有？你看这就是放这个奶瓶的，对不对？你看亚黑跟阿婆做一做某用给形状给时间，比如说我们看就像笋内公还可以放牛奶啊、牛奶啊、咖啡啊有个东西，保温效果哈。阿婆来同你讲，有青豆给古水讲什么？大家先聊下你先听下广告，大家啉下茶，等下从来。从来好好听阿婆大嘴鼓讲故事，做得吗？做得啦。等一下聊一下再讲好嘛？大家先聊下，你等下再来讲。伊就在绕墙头，你讲茶树界，创办人然后一开始发觉了解事情界，你个阿婆刘阿婆那个节目地图，还有佢个笋呢，幸福的笋呢那个两片，真的当放一堂阿婆讲故讲茶树界故事，然后又来吼，阿婆，你根本你来到样地么？你可以来请讲呢。有嘛？啊，只是老人家无去讲的啦。老人家按用你就会讲，你可以给跳哪毛手都按囔，有嘛？准备点洗下讲，我同他打扮。还有啊，你根本你讲故事讲到按后堂，错嘛？那有我唔晓得咯，冇啦。阿婆佢喺谦虚，你看他讲你阿婆就会按用你，他明明故事讲得很好，说没有，我口才不好，明明就讲得很棒。我觉得今天真的很荣幸，请荣幸做得同阿婆按用你大嘴鼓哦。好，我咧讲伊只青川嘅充电係乜嘢喏？就係講一開始嘅時節，阿婆喺做按用嘅茶樹充嘛，唔過等到孫嘅亞推嘅時節，孫嘅真的很有這個想法，就建立了某個充嘛。你可不可以分享一下你們想要傳承這樣的手藝啊？充力按用嘅品牌的契機係用嘅？就是剛剛有說到，就是以前看阿婆做到，從小看阿婆做到大，但是就沒有真的去了解。那真的去了解的時候，你會發現這個茶壽的故事，就是他們婦女為了讓家人或者是老公出去工作的時候，也可以喝一口熱茶，吃一口熱食，這樣就是為了這樣子的一個心意製造出來的一個工藝。那阿婆也堅持了50幾年嘛，那時候剛接手的時候大概是50年左右。對，就是覺得阿婆的堅持和這個茶壽故事的溫暖就很值得被延續下去。因為我的印象中是老街上以前有很多的，阿婆們都會在做，那也看一些老照片，他們都會在那個騎樓下面大家一起研發，去想茶壽可以做什麼。那可是現在漸漸的老街上就剩下阿婆在做了，對，所以就覺得應該要把這個茶壽延續下去。那肉罐呢？肉罐就是指稻草的意思嘛，那肉就是家。那我就是希望可以把稻草的这个工艺带到大家的家里面，也让大家感受稻草的温暖。对，那肉罐肉的话，我们除了原本的茶寿，那我有试着去开发一些不一样的品相。那有的就是以装饰为主的，就是像是花瓶。那像这样吗？对对，就是花瓶。那也有试着去在收尾的部分有做不一样的编织的融合。那还有，因为现在大家都很喜欢做一些体验和 DIY。所以就有做合感书，那前面的小书扣就是让大家体验书这个对不对？就是某本书对哈，像前面有在看到，做当有一些书也是他们这一次某本算是一个延伸的创作的商品，创作的我们说
就小本本这样子可以用，对，对，就是前面的书扣就让大家可以体验稻草编绑的工艺，那我们书背也是用稻杆，所以就是很环保，就是我们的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废物利用的概念，因为一般来说稻草收割完之后可能就是。最早就说是烧掉嘛，对，那现在也禁烧了，可是大家还是会把它做掩埋、做成肥料等等的。那我们就是把稻草可以回来，就是做一个绿循环工艺的概念，去做成一本书啊，做成茶寿、奶瓶等等的。对，那除了这些，就是有回归到保温的部分，那就是有去开发野餐盒，就是像现在大家很喜欢去露营、野餐等等的。有野餐盒，对，我们今天现场没有看到，对不对？对，因为就刚好比较缺货，所以今天就刚好没有带过来。我有看到在照片上面有看到野餐盒，会有一些照片可以。这个野餐盒实在，我必须要说，真的太棒了，贴章对我用来供的嘛。我先简单分享一下野餐盒，因为其实不管在这个欧美国家，对不对？他们很喜欢在户外野餐，就是简单的带点三明治或是水果，他们在外面找个草地铺着，他们就可以在那边感受一下那个时光。然后，所以他们也会有很多漂亮的那种。木做的那种盒子，就是很漂亮的、很欧美风格的野餐盒。大家係講，家下有看到圖片，你推展出來、研發出來嘅，不管走嘅野餐盒，完全沒有輸，不但沒有輸，而且師兄係你給福德講的，其實我們是像廢物利用，因為這是我們獨有的原創 IP。怎麼說呢？因為我們種稻。我们吃米，所以我们有米食。我们有米食，你讲有无管，没错吧？没有米食的国家，他们没有种稻的国家，其实我们会有无管来填事情。所以无管就是你说的是剩下的东西，它又把它烧掉。系讲你要对无管做对那起咯，有找到走野餐盒，其实它真的是又好看。又宽薄，然后又好用，而且至于惯田嘅係講，你看到歐洲國家、美國安樣嘅地方，佢都係到挪威係講野餐，他們其實那些沒有保溫，可是我們的野餐盒是有保溫功能嘛？對，有，無論如何，這都有保溫功能嘛，對不對？對，因為我們茶座裡面都會鋪棉花，對，那所以野餐盒也有鋪，也會有哦，只是我們的就比較是因為纖維的東西，它就是。对，比较不防潮，是，对，所以就是主要是保温，就比较不能保冷这样子。没问题，保温就是我们最珍贵的，而且大家要想，大家有熊，它就是一个天然的东西，天然的东西，纯的东西拿出来走，所以你们起都可以动宽薄。然后更重要的事情是，这真的是我们的原创 IP， 而且它有这种手感的温度在里面，好，我觉得很棒哎。所以有非常多的延伸商品，还有很多的故事。所以那么一下阿婆哈，所以阿婆你现在阿婆你要他给太久比当狗就会是这个周到一般给茶书，周到一般给茶书。你压他喊在做，对不对？还有做，还有做。阿婆有说，阿婆说她做到这个手，你不太敢可以喊给数，慢慢，你存唔出？骨頭按太早，骨頭種起來。骨頭按太早去種起來。發炎嘛。啊，會痛嗎？有時會哦，有時種起來會痛哦，彎唔得啦，彎唔得，硬。你要下嘅樹係硬彎唔得。啊，你喊係愛做。堅強喊做，堅強喊做。哦，啊用做唔得啦，會痛。你想講一個啦吼，用唔得嘛嘅咪吼，廢物利用啊，應該做起來嘅可以變成欣賞，可以用嘅草咪吼。先有價值。千多年吼，拿外國啦做電路啊，像過年吼，當多年。送電爐哦，當多年冇得買，有的送電爐就買安尼東西送人，食的東西還是睇，你啊不要幾十年還做得，有耐用啊，50年還吹哦。不是說阿婆你壓他拿給東西，其實就是說實在原料看起來很簡單，對不對？但主要真的就是那個工藝技術挺難。阿姑說你用個線，這是什麼個線？棉線。哦啊，你拿的那個針呢？布推針。布推針，就是以前臉給布推給針，好嗎？阿婆，你拿的不要動，你這樣不太敢可以嗨。這是打電冇聽頭哦，冇聽頭啊，你要就會布推針。創了，那切冇安創，再裝得夾嘛了，再好吃。哎，所以這個講黑你用，是你用的嗎？是本來特別布推針較創哦，買了個較創，拿來剪它。
鸡腿吼，鸡腿来装较咸，等会当是 OK 安床。那每一下按钮嘅步骤，你做按钮一只茶树要几多嘅时间？看太早洗澡啦，像你按太早嘿个4日来做啦4日到5日，一日要做几久？一日做8点钟叫。哈，一天8小时，同太阳同劳工上班，可以用8点钟啊，做5日才可以做出一个这个。一支管一条管吼，夹皮叶的还薄啊，薄个几十支的安尼，握来做安尼对啊，人工动刀啊，人工轻刀嘛，所以这样阿婆一个月。如果5天就可以做5个到6个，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我是用30天去除以5啦。按尼算发唔来啦，但是讲，因就想讲，如果你加咁做啦，所以讲了废物利用嘛，吼啊，没冇乜个，没讲有乜个加吃的东西，但是我做起来动心，当然比人心爽，当好啊，成就感，都爱过去吼，那就。来个人就买去送人了，哎，你就懂。而且拿给外国朋友还会说，冇想讲，一年也做多少钱，冇算。爱的，唔系钱嘅问题啦，是一个传承环保，然后又就环保嘿，也有冇价值的东西，你拿到废物利用得到，你看你做到作当个变心爽。俺每年，最困难嘅地方喺哪里？最困难的。做人工的洗头万事难，洗头。哦，这里，洗头。这个是最难。哦，而且说实在的，你如果摸它，你会觉得它非常的扎实。我觉得这也是它困难的地方。出力来，当辛苦做啊，哎呦，搞当多学生诶，搞当多。我觉得我可能学不会。俺上来扣呢。学不会，可能学不会。有耐心啦，耐心。你前天上班还养了做差不多嘛个钱啦。哎，做唔得按讲啊，做唔得按讲。俺问一下，请问孙子会吗？会啊。你会做，所以你有学会。懂会做哦。虽然有还太烈，还有。哎，不过给不你公司才发，在阿婆这边的粉用底卤，知道他其实真的是需要。爱吃到等下耐心听，他在苦力上，他其实要很用力，因为你要去用力气去把它弄得这么的扎实，对不对？糖垢这边敲安尼棒安尼来，做到一只线的出来，你有模板嘅模型的呀，切个哈哈。我懂，它不是有一个。影片用一张董席，你可以照着那个形状，这个形状全部都是靠你的经验去完成按钮的形状，做到只线的出来。听说糖垢你给某个给挑选要轻松有什么？要挑好的是吗？对，大白好为冇关系哈，大白都同人，新年的天吼，看人的干，看甲干姜毛，有干就创营养诶，身体要健康啊。哦，你干还有白片诶，有生片吼，你也别一点糊，寿命冇安长啊。把做出来寿命冇安长就较唔好啊。哎，你要亲的健康诶，长诶，长诶吼，较烂诶，较硬诶，哎，让同个主人去买到来种。要同贮吹汹涌诶，你挑好的食材就会按用应酬嘛哈。我还有东多嘅故事，就得到大家嘅分享，大家先聊下，你等下怎么讲？伊就在绕墙度做茶树界溜阿婆啦，佢介顺诶福德顺诶呢度节目底度啦，大家来分享吼。阿婆爱问你哦，哎呀哈，顺诶爱讲你嘅树叶，啊有做按到无强嗰嘅商品，啊有欢喜嘛？我真欢喜，我等下顺诶要接哦，搞当到学生唔会做啊，搞啊其实搞啊装啊，其他要做，前日上班他吃盐啦，哎呀，真理管啊，细阿姐叫命管了命，树根脱皮啊，根脱皮啊，要脱皮咧，树会较嫩啊，哎呀，管粗咩，见伊命做要烂咩，树伊命烂，我用脱皮。啊，你唔惊你嘅笋诶，嘅树会脱皮哦？唔惊哦，咩后生人要去训练。唔看，
阿婆都做啊，佢唔做，係嘛？你迪蒙来同阿婆讲法，为什么如沐春风？那阿婆就会真嘅传统嘅客家人，佢就会讲，细奶你要训练，培训练树脱皮毛相关，好，阿牛傳下去，啊傳下去要傳下去，我都變先講變下來咧，就真聽。啊，你唔驚，你按樣講，你孫嘅會有壓力咯，會有冇？唔會啦，我孫得奇怪。會冇，你看阿婆親定，阿婆看孫嘅，你看一下孫嘅，你看到已經歡喜哈，你是不是很喜歡看你嘅孫嘅？按後上按。演到啊，按有才情，看到見就親歡喜。係啊，我當歡喜，因為很傳下來，我就親聽嘅。真嘅。啊，特別見做就最上哦，講啱到學生嘅無人愛學哦，無人傳，一樣嘅曬好咧。我喺冇做嘅啊，我又不是人生做家結交，做家冇結交嘅。佢冇做咧就失傳體了，失傳體了客家文化。就冇體嘅。係，就冇體嘅，我就學唔厭啊，堅持跟做。現在有人會傳下去，我見做自家性格更像，從頭我又未見你個像，有就想到咧，有想到有時我孫咧就有做出來也接得到，我就聽嘅。我表述就表得了。怎么办？快哭了！我觉得阿婆丫团发太感人了，真的，因为阿婆一直心里每天做茶书，一直想，没人接怎么办？真嘅，做按多10年的哈，就當辛苦，但是我冇做到就失傳的啊，失傳到就打上體咧，就唔願表下去啊，堅強跟做，我想現在有一日只有願意要傳下去啦，等一下都堅持下去，你都可見客家精神。古时候压他孙也不会走，对不对？不会走的。我觉得我可能要派几个人去跟阿婆学这个茶收，一定要把这个技术给留下来。以后要不要做某相关？要把这样的技术学起来，对不对？我们也是有在做一些拍摄记录，就是不管是文字、影片，就是把这项工艺给保存起来。都会做了，都会做。后生人头你知道几个技术有比你有老你强用按后吗？有。你看，係動聽嘅，有人接受嘅，動聽。咁每一下哦，因為孫咧還有開發青島無聽嘅商品嘛，比如講像按用嘅樹啊。按用嘅法官咧啊，按用嘅貼嘅，按你看到佢開創按到新嘅商品，而嘅應用嘅上，係動聽，動聽，動歡喜，你說按用清貨嘅嘛，唔輸阿婆啊，唔輸阿婆，因為阿婆以之前就做青島嘅改良嘛，錯冇，唔過一下孫嘅咩好，因為改良聽，其他延伸青島無香嘅東西，研發培養嘅東西，後生人啊頭腦較好啊，後生人頭腦較好。總嚟人講哦，時代無強用哦，你計量時做在做按用嘅東西，你已經係清頭腦清好嘅你，也係因為時代嘅改變，大家做在想講啊，用嚟咧做漢卡到其他嘅東西。好，講到也咧，同大家嚟問一下，阿婆，你昨天同大家嚟講一下，按用嘅茶樹，按用嚟保養。用保養係啊，啲茶樹啊，我同講，平常哈，啲茶唔多好生意，你會生意浸水嗬，浸來唔多流下來，流濕體去嗬，哦，拿出來出來，攞去曬，哦，來出來攞去曬嗬，冇一條去嗬，拿入來，你看你都往啲斜咩啫。就順時變下去。你看阿婆做起來感覺好流利哦，有沒有？就是好流暢啊，有你哦。煮嘢嘛吼，冇裝到濕，但是不要弄到濕冇濕，曬澡。因為呀哈台灣嘅甜食有冇，上次有青島嘅熱氛會較潮濕、較濕，會上菇。是講海邊較潮濕，濕氣較重，將台北就更容易哦，更濕氣較重。好天氣嘅時候拿出去曬啊。我哋熱天嘅時節，有日頭嘅時節就拿去曬，係啊，容易冇？有日頭去就拿出去曬。哦，有日頭去就拿出去曬。也就會保養嘅方式。保養別個茶樹嘅壽命較長。好，可以用嚟加10年冇問題啊。加10年哈，好，我講每一個問題哦，就會講基本一個福氣便利貼，意思係講，它是不是還可以做燜燒？
锅，错吗？其实这个是大概前2个月的客人，他们其实他买了茶寿已经10几年了。那他告诉我说，他的用法就是他出门前会，比如说可能炖鸡炖汤，他们家人喜欢做煲汤，然后就是煮滚之后，那他就把它拿起来放到茶寿里面，然后就把它焖着，然后等到他下班啊，或者是去忙完回来之后，然后就这样炖出来之后刚刚好，肉非常嫩。那他这次会回来也是因为他茶寿虽然用10几年，但是他已经有2个小孩了，所以他的家庭就有更多。那他买了一个新的锅子，那他就想继续使用，所以就跟我订了一个比原本的更大的茶寿。对，所以但是我自己也觉得很好奇，就是是不是真的可以这样用，所以我自己也是回去会自己试试看这样子。那你有做实验吗？我们家的话也是有用把汤放进去，但那时候因为我自己比较不太会炖东西啊，对，可是汤的话放进去，确实你放个4、5小时起来，打开来还是在冒烟，对，所以我就觉得应该是真的可以这么使用，对。因为说实在的，我认识茶寿安永给东西其实很多年了，可是我真的没有真切的去实验过，去看都带做的部分都用来给长途。或者说你用那个东西是瓷碗吗？还是整个锅子放进去？是不是？他这次拿出来是一个砂锅，他买了一个砂锅，大砂锅。哦，你俩做较太杂啊哈，较太杂啊！你煮一包好吃的东西放落去。空油做得嘛？做得，你茶泡落去。空油。9点、6点到8点钟还烧落在。哎呦，厉害！青岛原料呢吼，做较太杂的呀，动太杂的吼，要个做好的吼，比如个黑糖啊，黑糖这样嘛吼，吃的铁的个做的吼，比如因为把去个茶树，比如个到因为气氛就无同样的。我觉得像聚宝盆样的，聚宝，迄真个像有人开业吧，做生意啊嘛个吼，你买一张不个柜台吼，柜台边，祝他生意兴隆，财源滚滚，聚宝盆，而且打开是钱，对10块在里面，发票或者是收到的钱这样子，你等于买了送人了，当电都。一好啊，系啊，但当烧油的啊。不过阿婆牛讲到一只充电嘛，就会讲以前係實用嘛，因為牛講到以前嘅時代，50年前嘅時代，比如講1956、7年嘅時節，冇瓦斯啊，冇部分嘅功能，幾種時咗地用。唔過一下嘅時代，千多部分嘅功能，唔過希講你用茶數第一環保嘛，係嘛？第二。其實不用多播下嘅時節，其實係一個很好的裝置藝術，像是那個就是看一個輕獎，好像做啲看獎哎，我嘅東西，又做啲看獎，又做啲實用，錯嘛？對，然後不用19年吼，變到無金黃19年吼都較黃，到22年以後就較無金行個獎。很像人家養壺，你的是茶給你給茶壺會養壺嘛？啊，你就會養茶壽嘅意思係嘛？就是養茶壽，節目會變色，到20年後以後，無金，當獎哦。你看這個阿婆講起來，那個臉很有自信呢，豈有痴心哎，係嘛？有內容冇出現嘅，點解啊？哇，阿婆真的好棒，清張的哈。佢說，唔過一下公司採訪，因為茶樹哈已經是一個很有名的東西了。大家去到客家莊，去到苗栗青島嘅觀光客，就像你講嘅，台灣人也好，外國人也好，佢哋就會買在去來到台灣，日本人會嚟搞下看，一天會買。哇，真嘅！日本人真好幹嘅，幹嘅東西。不過我知道唔係講日本人真好幹嘅聽，就會講，因為亞視是一個很特別的工藝，而且是一個肉助工嘅資費啊。我嘅感覺很容易，就像是我們大家阿婆嘅資費，阿婆嘅資費傳承到安永嘅工藝地度。不過亞青最棒的事情是孫女會傳承下去，就像基本嘅兒童孫女來到天師台同大家來講故事，也係一種親厚嘅分享。
对不对？哎，哇，太棒了哈！所以哦，今日其实当分伊都咧绕墙阿婆老顺的来到聊天，然后大家咧分享茶树。我相信当到甲乡亲朋友也地讲，其实茶树大家都当地咧，因为俩今年又当到甲推广到宣传。我今日就咧看到阿婆甲本尊啊。本人啊，来到聊天咯，大家用佢嘅名形容人来，最重要系看到阿婆坚持嘅精神，你讲佢讲到哇，都叫蒙人咯，按用嘅技术传下去，所以阿婆是蒙人，感谢你来，唔会，谢谢你，谢谢你，感谢，好也感谢孙呢，啊太太会大饼加油，好不好？我们一起把它传承下去，好，就按用人哦，听日下来绕墙所有嘅乡亲朋友来做认同了。好看福喜类节目嘅乡亲朋友，我記得去到呢個免數嘅傾站哦，還有聽日客家電視嘅 YouTube 頻道，也記得留兩個影片分享出去哦。